2021年中开始，新型民音群青开始在社群网络上流行起来，任何有关于惨叫欢呼的影片都能够自然的搭配上 YOASOBI 群青中进入副歌前的那声、接着画面变成蓝白色调，就跟群青的单曲封面一样。但今天并不是要来说这股民音风潮是怎么起来的，而是要来跟大家分享关于《群青》这首歌背后的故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斯凤。每首歌每个人背后都有一段故事。这次那些音乐背后的故事要带你来看的是 YOASOBI《群青》。YOASOBI 在2020年9月推出单曲《群青》，这首歌的合作非常特别，除了是为了日本知名巧克力饼干 Alfotto 写的广告曲之外，还是以漫画家山口飞翔在2020年漫画大赏获得第一名的作品《蓝色时期》为主要发想，以文本《成为青涩的伙伴》为原作所写出来的歌曲。首先我要先来介绍《蓝色时期》是一部什么样的作品。《蓝色时期》主角矢口八虎算像个不良少年，而且爱抽烟喝酒外还整天和朋友打混，但他在学校却是个成绩优异深受欢迎的学生。而八虎算过着旁人看起来羡慕的日子，但其实他的心中却总是对这种生活感到无比的空虚。某一天在美术社里，八虎看见学姐的油画，加上美术老师的谏言，让他决定想尝试画画这条路。在作画的过程中也重新发现了自我，从中找到人生的意义与目标，就此开启了考美术大学的努力之路。蓝色时期这部作品让人印象最深刻的画面，就是八虎站在东京知名地涩谷的十字路口中间，前面摆放着一张空白的画布，而只用蓝色画出了这幅风景画。在故事中是美术老师于课堂上请大家画出自己最喜欢的风景时，八虎画出了跟朋友出门玩整晚后他所看见的清晨的涩谷。在蓝色时期要推出动画时的宣传图里，上面的标语也写上了告诉我你眼中所看到的世界。不知道大家有多少人是因为被这张宣传照吸引而开始看蓝色时期的，至少我就是。而漫画的标题蓝色时期是出自艺术家毕卡索的蓝色时期一词，意思是1900年到1904年期间，毕卡索只用阴郁的蓝色跟蓝绿色作画的时期。而这些作品虽然在他生前十分难以售出，但现在却是毕卡索十分著名的画作。也因为这个时期的毕卡索的画都跟孤独烦恼有关，所以现在蓝色时期这个词也会来形容充满烦恼的少年时代。这次与 YOASOBI 的合作跟之前为动画 B-STAR 写主题曲很像，这在我之前做的影片里有提到过。因为 YOASOBI 是一支主打小说转音乐的组合，所以当初在写 B-STAR 的两首主题曲时，作者板垣八流还特地写了两篇短篇小说给 Ayase 参考。而这次的群青是巧克力饼干厂商 Alfotto 和蓝色时期合作，并找来 YOASOBI 写广告曲。群青的原作是参考自以蓝色时期为发想的概念文本《成为青涩的伙伴》。这篇文章不长，当中写出了蓝色时期的核心概念，让我稍微念一下这篇文本给大家听。你真是个不可思议的人，明明可以聪明的生活下去，却选择了不确定的未来。明明只要好好念书，就能让大人感到开心，过着什么问题都没有的每一天。但即便如此，你还是选择了画画，朝着只能靠着创作前进的世界，朝着打从心底与其他人连结的世界，朝着你自己真正喜欢的世界。对自己喜欢的事物说出喜欢是一件恐怖的事，因为如果自己喜欢的事物被否定的话，就会陷入无可救药的失望。但即便如此，你还是朝着画画前进，有时也会稍作休息，调整呼吸后继续前进。正因为经历过还没成熟的青涩时代，才懂内心矛盾的痛苦，但也正因为经历过这种青涩时代，人才能向前进。也会有失去目标的时候吧，但只要会感到不甘，就还能继续战斗。这个世界没有正解，如果你看到是青涩的话，那不管苹果也好，兔子也好，全都可以是青涩的。我向往着那个就算会迷茫也会继续朝着喜欢事物前进的你。这篇短文的你很明显就是在说蓝色时期的主角矢口八虎。同时
文章的开头，你真是个不可思议的人，明明可以聪明的生活下去，却选择了不确定的未来。这段话也被印在了 YOASOBI 第一张实体 EP The Book 中晴春的那段首页上。说到 The Book， YOASOBI 在12月推出了第二张 EP The Book 2时，有宣布第一张 EP 要再次贩售。不知道大家这次有没有如愿买到呢？我在当初发行的时候就有预购，有追踪我 IG 的应该都有看到开箱文。我很喜欢 The Book 的设计，除了整体是书的造型加上活页的设计外，让你在看每一首歌的歌词时就像是在看小说一样，而且每一首歌的美术设计风格都不一样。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群青的部分。打开专辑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是这是赞助本次影片我一直都很爱的耳机厂商 Neuro， 这个来自日本的好声音，他们近期推出了新的系列 N6 Mini 2 SE。 这款蓝牙耳机除了体积比一个手掌还小，完全是小耳朵族群的救星之外，放在口袋或是包包一点都不占空间，还有充电15分钟就可以使用两个小时的特点，对我这种出门随时都会戴耳机的人来说简直就是一大福音。不管你是要听群青中 Ikla 的人声，还是背景 Ayase 电子合成器的各种细节都非常清楚。当然好听不好听因人而异，有些人很挑，有些人是木耳。对我来说，在耳机的选择上会是带给我的沉浸感有多强来决定的。而 Neuro 所推出的蓝牙耳机一直以来都是我的首选，早在4年前我在日本念书的时候就已经在用 Neuro 的耳机了，因为每次透过 Neuro 来听歌，我都能好好的享受在音乐的世界中。而 Neuro 跟我的频道一样，在今年迎来了5周年，同时也在 N6 Mini 2 SE 上推出了限定的日暮红色，铝制的充电外盒上用了低调的暗红色，并以雾面来呈现，耳机本体的部分则是用了一圈亮金红色来点缀，让你佩戴起来高调的同时却又可以很低调。我自己非常喜欢这次充电仓的设计。还没买圣诞节礼物给亲朋好友的你，或是想买给自己也没问题，现在到12月19号为止，只要购买 N6 Mini 2 SE 就送限量 Neuro 收纳盒一组，连接我都放在影片说明栏中了。想跟我一样沉浸在音乐世界中的话，真心推荐可以从这副 N6 Mini 2 SE 开始试试看。回到专辑的话题，群青的单曲封面是由画过 Yorin Kakeru 的艾尼娜负责，专辑的主色调用了蓝色跟白色。这张封面是艾尼娜在听完歌之后回想起自己以前在演剧部的经历，画出了在梦想路上挣扎的女生。有趣的是，艾尼娜现在念的学校东京艺术大学，就是蓝色时期中男主角想考的学校。而在专辑里出现的蓝色陨石则是后来 MV 中出现的元素。讲到群青的 MV， 其实是先有这张单曲封面才有了之后的 MV 概念。负责制作群青 MV 的导演木野敦，在看了封面上的女生之后，开始构思这首歌的 MV 该以什么样的主题来呈现。一开始本来想依照艾尼呢在演剧部的经验讲述一段关于演员的故事，但之后木野敦觉得以舞者为主题好像更有趣一点，所以最后选择用跳舞作为 MV 的主轴。群青的 MV 讲述了一位女舞者，她因为脚受伤而无法继续跳舞，看着宣传单上试镜大会，想起以前在舞台上表演的回忆，没办法实现梦想的她就好像世界末日一样。而这时电视新闻插播消息，有一颗陨石正朝着地球来，预计将在12月28日撞击东京，而这天正好是试镜会的日子。于是女主角决定忍着脚痛也要努力练习参加试镜。到了试镜当天，现场一个评审观众都没有，因为大家正准备去逃命，只剩女主角自己站在台上燃烧自己的生命完成自己的梦想。最后陨石冲击地球，所有东西灰飞烟灭，但女主角仍然沉浸在自己最爱的舞蹈当中。而你仔细看会发现，女主角最后所跳的舞动作包含了鸟跟鹿的动作，而这些动物也就是即将消失于地球上的生物们。在 MV 中以陨石撞地球比喻了女主角无法继续跳舞的内心。导演木野敦表示，当自己的梦想被别人被现实逼迫放弃的时候，那种感觉就像是世界末日一样。而将这个感受具象化，他则联想到了陨石撞击地球，并将这个想法带入到故事中，成为整支 MV 的核心。MV 当中人物设计是以动物为原型，
不管是开计程车的司机，还是舞台上的表演者，都混入了山羊或是兔子之类的元素，而女主角则是从猫转变过来的。因为导演觉得猫身上有种表现得不在乎，但其实内心很在乎的元素，很适合套用在最终还是想实现梦想的主角身上。而其实当初设计这些角色的脸时，都比现在还要好看。最后因为过于漂亮的脸没有印象点，才设计出我们现在所看到这些角色。而导演也收到不少人给出人物有点恐怖的意见，而这就是他的目的。整支 MV 使用手工纸人偶拍摄，这些纸人偶都是由美术团队亲自动手做的，在可动范围内也下了不少功夫。城市里的高楼大厦还是用牛奶盒来制作的，而女主角跳舞的舞台实际高一公尺，长两公尺，并在上面设计了许多的纹路。MV 当中，女主角在计程车窗户上用手指画图写字的部分，则是采用真人拍摄后再进行后制。整支 MV 拍摄花费两个月的时间，用了450个 take 才完成。除了能感受到导演跟团队用心以外，我们也能透过另外一个故事去体会感受《群青》这首歌。换个角度来说，《群青》团队付出的努力，也正是 MV 中所描写做自己喜欢的事而不放弃的精神。Ayase 当初在写《群青》时，他是以为了活在青春时代人们打气所写的。这首歌中让人印象最深刻合唱的部分，也正是他想献给那些为了自己的青春奋斗的人。而这段合唱在专辑歌词的最后，有写上了是找来 Plasonica 的成员，而 Plasonica 正是 YOASOBI 主唱 Ikla 之前活动过的翻唱团体。在登上 The First Take 演唱《群青》时，也有找来 Plasonica 的成员们一起合唱。那支影片中 Ikla 跟成员们的互动真的很像老师带学生一样。接着看到群青歌词的部分，从第一段开始就呼应着蓝色时期中的情节啊，跟往常一样，对着逝去的日子打了哈欠，今天也度过了喧嚣的夜晚，早晨即将降临到涩谷的街上，在不知不觉中隐藏起来了，让自己心中的声音响起来吧，就算装作没看见，也确实就在那里啊。这里描写就是蓝色时期的巴虎，对于日常生活感到空虚，最后将清晨的涩谷记在脑海中，用蓝色画出自己心中最喜欢的那片风景。副歌则是提到了，对着喜欢的事说出喜欢会感到恐惧是正常的，但只要这样做，就能认识真正的自己了。没有做不到的事，只有不愿意尝试的自己。我很喜欢的动画电影《灵魂急转弯》中曾经提到过，没有人生来就知道自己擅长做什么，每个人都是透过不断的尝试摸索，才能找到自己擅长自己喜欢的事物。如果幸运找到了，请一定要确认自己是不是真的喜欢，只有这样做才能更加了解自己。而整首歌中我最喜欢的一句歌词则是，现在已经不是那个时候透明的我了。这段歌词出现于 MV 中女主角跳舞后，自信地站在台上，做了自己喜欢的事之后，曾经令人窒息的空虚感随之消失，也因为朝着梦想前进，曾经透明无色自己，现在染上了斑斓的色彩。这首《群青》不止与蓝色时期的剧情相呼应，同时也推了所有在追梦路上感到烦恼的人一把。就像 Ikra 说的，他们自己也正在梦想的路上努力着。不管是他还是 Ayase， 从多年前在路边唱歌组乐团不顺利，甚至为了支撑音乐的梦想过着有一餐没一餐的生活，到现在二度登上红白，还在舞蹈馆举办了为期两天的万人演唱会，这些并不是偶然，而是为了梦想一直努力所换来的结果。看到站在舞台上的他们闪闪发光，我们谁又不是希望自己有天也能跟他们一样散发着光芒呢？没有人天生就知道自己喜欢做什么，必须不断的尝试，不断的寻找，在生活跟梦想之间取得平衡点，接着就是享受当中的过程。就算结果不如人意，就算最后没有成功，曾经为了自己喜欢的事付出，勇敢面对内心声音的你，早就已经不是当初那个透明的你了，而是成为发出光芒、有着斑斓色彩、闪闪发亮的你。